世界上最难的工作。面临艰苦环境与体力消耗的双重挑战，稍有不慎可能就有可能殉职。虽然都说工作没有简单的，但是有些工作者正在面对着你无法想象的艰辛。本期的好奇指南针，和大家一起看看这些工作到底难在哪里。点击订阅，让我们出发吧。第十名，野生动物摄影师。这份工作听起来只是在大自然中为美丽的动物拍照，似乎非常轻松。毕竟身为摄影师，有机会去记录和展示自然世界和野生动物的美丽，这十分难得。然而这份工作并没有听起来的那么美好。野外摄影是一件极具挑战性的工作，野生动物摄影师不仅需要超高的拍摄技巧，还需要耐心和奉献精神。由于拍摄对象的不可预测性和难以捉摸的性格，野生动物摄影师通常要花费无数个小时甚至好几周去蹲在野外等待目标对象的光临。捕捉他们行动中的完美时刻就更难了，在不干扰到他们的情况下接近野生动物是每一位摄影师的必修课。因为如果摄影师暴露了自己，动物们就无法自然展现自己，而是有可能害羞或者警惕，出现掩饰自己动作的行为。这也要求摄影师也必须对他们的行为和栖息地有着深入的了解。为了在野外动物的栖息地蹲守，摄影师们需要在偏远和恶劣的条件下工作，甚至可能需要独自一人穿过暗无天日的森林和忍受极端环境的考验。昆虫叮咬更是习以为常。第九名，水下焊工。水下焊工顾名思义就是潜入水下进行焊接的一个工种，听起来好像跟普通焊工差别不大，然而艰辛程度却翻倍了。因为海洋深处执行焊接任务会面临着多种危险和困难，不断地磨练着工作者的身心。潜入海中，首先要面对着高水压和极端温度的折磨，水压会对人体产生严重的生理影响，例如减压病，并且在水中很有可能出现体温过低的情况。其次，在能见度降低的情况下，工作者也必须保持注意力和精确度，这是非常困难的。水下焊工也不是谁都能当的，他们必须精通潜水和焊接，拥有焊接工艺和材料方面的专业知识和出色的浮力控制能力，并且心理素质必须要好。因为一旦开始工作，就要进入到复杂水下结构包围的有限空间中，如果心理素质不佳的话，很难准确评估焊接工作完成度和识别潜在缺陷。第八名，空中交通管制。你可能会以为这些家伙的工作就只是整天坐在办公室里面盯着雷达屏幕看来看去，但我们不应该以封面来判断一本书的好坏。空中交通管制其实是世界上要求最高也是压力最大的职业之一，他们在确保航空旅行的安全和效率的方面发挥巨大作用，每一个微小的错误都有可能造成巨大的后果。这些空中交通管制员们的工作内容是根据快速变化的信息、天气状况和复杂的飞行模式做出快速判断，控制空中交通的流量，并且协调起飞和着陆，确保飞机有序移动，防止飞行轨道重合和保持飞机间安全距离。他们的工作需要精确，只有具备卓越的态势感知能力和同时处理多项任务能力的人才能胜任。除此之外，由于责任重大，空中交通管制员们必须长时间的集中注意力，这是为了在遇到特殊情况时能够迅速做出反应。巨大的脑力负担和责任会导致管制员们产生精神和情感上的消耗，并且他们的工作时间是不规律的，夜班、周末、节假日都有可能需要全天候待命，处理紧急情况、意外事件。现在你知道了吧？哪怕只是在办公室里坐着，也有可能非常辛苦。第七名，宇航员。想象一下，成为从太空俯视地球的少数几人之一，是不是立刻产生了满足感呢？但宇航员可不是那么好当的，这是世界上最困难的工作之一。宇航员这份工作，仅仅是前期的筛选和训练，就足够让理智的人精神崩溃，这是一场伟大的挑战。成为宇航员的筛选过程是彻底的，只有最有能力的人才能开始训练，他们将面临持续数年的严格特训，让身体准备好应对太空旅行。这些训练包括心血管和肢体力量锻炼、零重力条件模拟、航天器系统导航、机器人和舱外活动等领域的培训。在这个过程中，微重力环境的变化会导致肌肉和骨质流失、心血管失调和体液重新分配，宇航员必须适应，并且通过锻炼和饮食的改善来克服。想成为宇航员，最重要的是必须身体健康，能够承受长时间的太空任务环境。要知道，孤独地待在太空中无异于一种精神隔离，而在这种巨大压力下，宇航员也必须保持冷静，并且做出瞬间决定，因为他们随时可能面临生命危险。第六名，在塞拉利昂开采钻石。
有着钻石之国称号的塞拉里昂，遍地都是钻石，几乎一半的国土都是钻石矿产区。最著名的一颗钻石塞拉里昂之星更是重达近1000克拉，价值连城。然而居住在这个国家，你就很大概率要从事着一份最脏最累也最难的工作，那就是淘钻石。虽然职业是开采珠宝级别的钻石，但塞拉里昂人的生活却并没有那么闪闪发光，几乎要整天泡在泥水里，一刻不停地晃动手中的筛子，从泥水中把钻石筛选出来。这样的工作让很多人都出现了皮肤溃烂的状况，并且由于这里的温度常年平均40多度，皮肤的溃烂在高温下难以愈合，很多塞拉里昂的工人从十几岁就参与到淘钻石的工作中，可想而知这份工作有多么痛苦。第五名，石油钻井平台工人。如果先告诉你石油钻井平台工人的工资和待遇，你可能会被这份工作吸引。他们的工资通常按小时计算，一小时就有几十美元。大部分人的工作时间表都是在钻井平台上工作6周，然后休假6周。然而想要借此赚取高薪的话，那你可就太低估了与石油钻井平台相关工作的风险。这是一项体力和精神都消耗极大的工作，被认为是世界上要求最高的工作之一。为了从地表以下提取宝贵资源，工人们必须在极端天气下保持高强度工作，并且持续暴露在噪音震动和恶劣的海上环境中，这些因素都会对工人们的身体造成伤害，导致疲劳和受伤，并且这些工作必须要使用到高度易燃材料和重型机械，一不小心就会产生重大危险品爆炸、火灾等事故。由于海上钻井平台往往处于大海中央与世隔绝，大多数都缺乏完善的医疗护理，一旦出事，后果不堪设想。只能说高薪果然不是好赚的。第四名，入殓师。这是一个薪资很高却没人想干的工作，陪伴人们走过生命的最末尾。入殓师的主要职责是防止尸体腐烂，这包括清洁、防腐、梳理和穿衣一系列流程，从清洁身体到去除内部器官的步骤十分复杂，过程中许多化学物质被用来改变组织分解的时间。这项工作不仅令人恶心，而且也是危险的，因为化学物质也可能伤害到入殓师本人。除此之外，入殓师每天都被迫面对死亡，为死者准备埋葬所承受的恐惧和心理压力是常人难以想象的。他们也必须长时间不规律的工作，以最快的速度防止尸体腐烂，让他们以最体面的姿态见到家人最后一面。第三名，捕捉海蛇。想干这份工作，首先需要胆子大，其次还是需要胆子大。这两位70岁的老太太生活在一座活火山脚下的村庄里，工作是捕食海蛇，他们简直把勇敢当成了人生格言。要知道，生活在海中的海蛇毒性很大，甚至比响尾蛇还要强10倍，就算是大象被它咬一口都会死，几乎没有敌人。并且虽然海蛇常常出没在浅水中，但身体黏糊滑溜，想要抓住它们并且不被咬到看起来似乎不可能。然而两位老太太专业捕捉海蛇的时间已经超过40年，两姐妹不光岁数大，胆子也更是大到惊人。他们通常在夜晚出发到达海边，寻找到海蛇出没的地点后，直接就上手去抓住海蛇。最刺激的是，他们连防护服都不用穿，却从未被咬到过。第二名，超有技巧的搬运工。搬运宝丽龙听起来是不是很简单？毕竟这个东西超级轻，不像搬运别的物品需要很大的力气。但就是这样一项简单的工作，也诞生出了不少颇有技巧的人物。来自千岛县钓资县的岛田先生就被称为搬运专家，接近10米高的宝丽龙本乙烯落在肩上，看似摇摇欲坠，实际非常的稳，即便是大步往前走也不会掉下来，看得评委们都张大了嘴巴。据悉，这是岛田先生在工作时摸索出的技巧，能够非常高效地完成搬运工作。而且他非常的狂，表示自己这项技能不是随便一个人都会的，甚至还埋怨是天花板限制了高度。你是不是以为这家伙在吹牛？但实际上这非常考验经验和技巧，这不另一位尝试的时候就一个重心不稳，产品纷纷落下，估计得赔上不少钱了。看来越是简单的东西越难操作啊。第一名，运营总监。世界上最辛苦的工作，全年无休且无薪水，却还有数10亿人在任职。国外有人曾发布过一则离谱的运营总监招聘启事，并且真的进行了面试。这位运营总监实际要做的工作令人十分摸不着头脑，因为这份工作对应聘者的第一项要求是机动性，每天几乎都要站着工作，并且不断的弯腰，不断的体力劳动，十分需要耐力。那么要做多少个小时，隔多久能休息呢？答案是全年无休，
一天大概工作24小时，一星期大概工作135小时，没有时间休息，你得随时待命，节假日期间甚至工作量会上升。这已经很让人怀疑人生了，但工作要求远不止如此。这份工作还要求应聘者必须掌握出色的谈判和人际交往技巧，最好也拥有金融、医学、烹饪和艺术等多重学位，能够身兼数职。那么工作环境或者同事关系会如何呢？运营总监必须时时刻刻关注同事，只有等他们用餐完毕后才能吃饭，同事入眠后才能睡觉，有时甚至要陪他们熬一整夜。这份工作听起来似乎毫无吸引力，薪水、补贴、福利统统不存在，你可能会觉得傻子都不会愿意做这样的工作吧。然而在此刻，世界上有数十亿人在担任这份所谓运营总监的工作，全球每5秒钟就会有一位应聘者开始长达数十年的职业生涯，这份工作的另一个名字叫妈妈。看完以上的视频，你还能想到更多困难的工作吗？如果你喜欢本期视频，可以订阅按赞好奇指南针，下期也会为你带来更多精彩。